发现一项很好用的东西，吸气一下，鼻翼下陷很难呼吸。然后我现在装给大家看，它很简单。哇，这样子就是整个鼻腔这个地方，整个气都很顺了。然后在外面也看不太清楚。那像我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有时候会吸不到空气，然后突然醒过来，这个真的很帮助很大。建议戴上去之后精神比较好。